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梅梅。今天是我女儿去自宫市拿药的1个星期了，然后那个医生说的那个药吃，3天停3天或者4天，然后再去复查。今天我就带她去复查，我现在马上去接她。现在我们到了医院了，准备先上卫生间，实在是憋得不行了。那人有3级，不能憋药，憋了对胃不好。现在来挂号，我挂个号复查，5块呀。在这里又来排队登记，今天的人比上次还要少一点，但是很多小孩，你看，咳嗽的。今天的人比上次要少很多了。10岁，100岁，体重30公斤，他感冒复查，现在在这里排队。你看，上个星期那个医生的签名，我都不认识。现在在找，我女儿到了。公龄前。他是上个星期那个支原体感染了，然后呢开个药，那个老师喊吃3天停4天的复诊，就刚好是1个星期。3天4天嘛？查一个3天。只查一个3天，现在客好嘛？好些嘛？好多啊。停了几天了？停了4天了，星期一吃完的，今天星期4，好多了哈。好多啊，今天星期5。他也得多穿个件，里头还有件，你可以再弄开。他自己穿的穿错。客气有痰没得嘛？客气。就是有痰，吐不出来呀，好像。有痰了。那个老师开的那个安休说也喝完了。多不多嘛痰？我不晓得他的，还有他天天读书家的。咳出来没嘛？黄痰嘛，白痰嘛？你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吗？白色的？有人问你。我是没看呢。没看嘎。他天天读书家的，早上。安心是带起个疗程嘛？一头子1个疗程吃3天是呗？再吃3天。要得。吃壳壳了嘛？一壳壳的了嘛？不是的，他跟我开的是这个。那开的包不了。这个喊我在外头去买的。我们又在外头去买嘛。那嘛你就买嘛。他跟我喊我在外头去买的。再吃3天，有些吃2个疗，有些吃3个疗程。我觉得他查1个疗程都还好多啊。这个效果更好，这比国产的我也没进的国产的。我也买不到。你得看很久啊，嘎。看半个多月来的。半个多月了。我先看半个多月，然后我才弄到你自宫这里来看的。我是为了。那个壳壳了半个。就是安就说没得个了。8到12，8到15，10到10了，10到15，15到22，是15毫升。他喊我吃15毫升。吃15毫升。那个红水水就不成嘛，像这样的就红。红水水我这里有2、3天没有喂呀，要得嘛，你再给我加一个嘛。看很久啊，嘎。就反正前头就是有半个月，然后胃也买不到药。小老齁不齁嘛？不齁。要得。那是我的挂号的，主要是。小出去都还早，可以再买。买得到应该嘎。你这里头你给我开药没有嘛？我这里有2样，一个止咳糖浆，跟一个止咳化痰的。好，谢谢哈，老师。这个医生开的药实在是不认识，不知道写的什么。38块钱不贵。那天找不到地方，今天回去就找啊。现在又出来在外面来买这个阿奇了，外面有点人买，我们威远是买不到的。买了这么多药，加上我女儿的那个阿奇霉素，然后又买了一点感冒药，他们自贡买得到，我们威远买不到。天哪！我们那里买不到，所以说在这里带了一点回去备用吧。现在是流感高发期。你看我女儿，他们拿完药，然后我女儿又在吃面呢。我女儿还要吃辣椒了，有辣椒味道是更好嘎。好香啊！现在准备回去了，拿到药了。现在终于放心了。这个感冒是搞了20多天了。好了，拜拜。我这马上要关机呀，手机。走了，现在回家了，安全回家。
现在已经到了我们县城了，我还跟我宝贝同学的同学的妈妈送药去，我在自贡跟他们带的，这微远买不到，自贡能买。送俺一盒口罩，我买个来。走啊，拜拜。马上哈儿，轻轻的关一下。好，对呀、